我奶奶是个间谍，我奶奶的爸爸也是间谍，我奶奶的妈妈同样是间谍。他是个心术不正的家伙，他是个傻瓜，谁都知道。你派他去和钟小霞联系，为什么？叶凯，冷静一点。哼，邢处长并不是你说的那样。也许你不喜欢他，可他是个很聪明的人。我倒觉得，是你太感情用事了。我想不通。是，我承认钟小霞的母亲杀了我父亲。那又怎么样？我们就不能一起工作吗？钟小霞也恨她的母亲。是你喜欢上了钟小霞。我们俩只是工作关系。你在妒忌邢处长。以后每周见到他的是他，不是你。就因为这个，快把你逼疯了。我不是这种人。我说的就是你。你看看。为了一个钟小霞，你都成了什么样子了？不是因为你爸爸和我是老战友，谁敢对我这样喊叫啊？对不起，孔站长，钟小霞比我们谁都危险。我承认，我是担心她。她毕竟是个姑娘，醒世社怀疑她，我们对她半信半疑的，你让她怎么活呀？特工就不是人了吗？她要不是为了报国，她何苦呢？特工要有一颗冷静的、近似残酷的心，感情会让你糊涂。这就是我换你的理由，这也是为了更好的保护钟小霞。好，对，啊，肖先生，啊，好，就这样啊。哎呀，怎么样了？挺好。你可以多休息几天嘛。没事，我已经完全好了。啊。小霞呢？杀！是，快！小霞，爸爸。已经把刑事社包围了。刑事社早就该灭亡了。小霞，别忘了还有一些无辜的人。这个时候我们俩恰恰不在，将来咱们俩就说不清楚了。我们走，后门进去。Thank you.
原来是你，你终于动手了。萧先生，中国有句老话，叫敬酒不吃吃罚酒。以前的事可以不提，我今天来就是想要一件东西。如果你乖乖地交给我，以后的事情都好说。什么东西？冥王星计划。我不明白你的意思。我知道，你们有一个储藏室。我还知道你瞒着手。那好吧，我打开了，你可别后悔。是叶子啊，他怎么在这儿？他来干什么？肯定是小熊的秘密败露了。小熊最近截获了一份绝密情报，是德国生产新型飞弹的一份图纸，一位逃亡的犹太人带到上海，转道送给盟军，号称冥王星计划。小熊被洪金明逼得无路可走，想凭借着这份图纸重振江湖。这件事一直是小熊自己办的，别人不知道，资料就藏在秘密储藏间里，叶子肯定是为此而来，否则日本人不会这么大动干戈。要是这么简单的话，小熊为什么不把情报直接卖给日本人？日本人开价太低，他们准备卖给英国情报机关，而且已经在秘密接触了。现在不说这个事儿，现在关键是储藏间里有几百斤炸药，小熊肯定启动了紧急装置。如果叶子一旦打开了大门，这整个大院就会化为灰烬，现实社的秘密也就永远埋葬了。他们已经开始行动了，要阻止他们行动。上，快点！记住，在那叶子台的第二个抽屉有一份炸药的分布图，那张图非常的怪异，一般人看不清楚。你顺着那个直线走，就能找到各个分布点。记住，我们一定要在他们打开大门之前拆除所有的炸弹。真没想到，我们正在拯救刑事社。不，我们是在对付日本人，救我们的同事。嗯，好，爸，我先走了。如果你再不开口，我们打开了门，你就没用了。我告诉你，就会死得更快。
活命的，就给我老实待着。都注意了啊，留神点儿。是。洪先生，图纸一旦拿到，你可是手工一件呐！啊！哎，枭雄这次可是聪明反被聪明误啊！啊！来来来啊！来来来！嗯，干了，好，干！洪站长，我刚才接到一个奇怪的求救信号，是八字刑事社大院的。哦，那里发生了什么？现在还不知道，但我回电时，那个信号已经中断了，一定是发生了什么紧急情况。我怀疑是钟小霞或钟庆义发来的。洪站长，我请求带一队人去解救他们。如果因为我们的介入而暴露了他们，可是不到万不得已，他们是不会发求救信号的。叶凯，我是钟小霞的联系人。可他并没有给我消息啊！你什么意思？难道这个消息是我瞎编的？我没有说你瞎编，但是情况呢？现在还不明确。你要怎么明确？难道你要见到尸体吗？放肆！孔站长，我们不能袖手旁观的。叶凯，还记得在华茂大厦的事吧？或许是枭雄的诡计。嗯，没错，没错。我们还是再等等吧。注意点啊！是。
在这儿等着，老实点。求求你们把他送医院行不行啊？哎呀，这可怎么办呢？这，哎呀，快，这可怎么办呢？求求了，求求你们了，赶紧把他送医院行不行啊？他这病非常非常危险呐，实在是求求你们了。消息，去通知孔站长，派人增援。用，里面还有一道门，那才是关键。我当然知道，否则不会到这里来。
一共有五个号码，想办法解开它。是。收到一个从这里发出的求救信号，到底出什么事了？我现在没法跟你细说，叶子要打开储藏室，我必须要在他打开之前拆除炸弹。你跟我过来。你会拆炸药吗？以前拆过不少。好，这个地方就由你来拆，我再去找另外一处。好，那你小心点。告诉密码，否则我一枪崩了你。哼，不会的，因为你还需要我。很快就不需要了。怎么回事？还没有解开吗？已经打开一个号了，快了。见到胡子了吗？他往这边来了。没有啊。来，小霞，给我。
前几个一样。少了一个人，钟小霞，对不对？我就知道他在暗中捣鬼，他不出来，我就把你们全杀了。钟小霞，我知道你就在这个院子里，一分钟内你不出来，我就杀了他们。我说到做到。看来我不能不去了，这是第三处炸药的地方，你把它拆了，那里是最后一个。一分钟已到。是，走。放开我！走，快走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走！别别！钟小霞，你赢得了一分钟。还是我去吧。难道你想我们两个都暴露吗？我去吧。哎，小心点。小霞，等我回来再收拾你。已经解开了三个密码，告诉我最后两个是多少。我知道你在锁后面安了机关，如果强行打开，就会引起爆炸。你可以不想活着，可是你那些属下也会跟我一起死的。好吧，我告诉你，一个是 Z， 一个是零。我来开锁，你去打听，把他们全部干掉。是。起来，起来，都给我起来，快点起来，靠前站着，快点，走，快点，走，哎呀，快点，走，快点，快，走，啊。
小霞，别追了，算了，留他一条性命吧。为什么？他杀了那么多中国人。就为这个，你好去给枭雄交代。你怎么样？我没事。其他人呢？他们都还好。那我们先撤了，醒狮社永远不会知道我们来过这里。谢谢。走。叶凯，谢谢你，很高兴再见到你。我也是。走。快走吧。五哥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放心，我自己来吧。情报很重要，却被日本人抢走了。我怕真的爆炸了，就对不起大家了。赶紧把东西收拾好啊！哎，走，老肖，咱们赶紧上医院吧。这个地方不能待了，赶快安排撤吧。是，走。哎，小霞啊。爸爸让我来看看你，也不知道这些水果您能不能吃啊。谢谢你啊，小霞。肖先生，几天不见，您怎么……哎，人生难料，没想到……嗨，不就受点轻伤吗？怎么突然变得这么悲观呢？哎，伤筋动骨一百天，我还能有几个一百天呢？啊，行了，咱们不说这些了，说点儿开心的事儿吧，好吗？开心的事儿。嗯，小霞，吴斌是个好小伙子，你们俩搭档多年，我看得出来，他对你很关心的。肖先生，什么意思啊？咱们这儿还负责拉郎配啊。小霞。嗯。能听我一句劝吗？您说。我知道你最近受了很多委屈，却在组织最危险的时候挺身而出。啊，我肖某真是有眼无珠啊，可我也是力不从心。我知道。北伐的时候，我和你爸爸都是冲锋陷阵的猛将，我还当过营长，打了多少场硬仗，那真是痛快淋漓呀。可是自从干了这一行以后，整天戴着面具见人，连自己的亲人都得瞒着，还时刻担心他们的安全。唉，啊，说这些干什么？其实人这一辈子，生命最重要啊。小霞，好好活着。你是个有悟性的孩子，你还年轻，时局复杂，不要锋芒太露。我不希望你像你妈妈那样，那么年轻就……你认识我妈妈？我跟你爸爸在北伐的时候就认识了，
当然认识你妈妈。那我妈妈究竟是什么人？她活着的时候，我并不知道她在做什么，可后来的一些事情让我明白了，她很有可能跟我和你爸爸一样，从事着秘密的工作。她为谁工作？不清楚。那她究竟是好人还是坏人？好人坏人，最简单的问题往往最难回答，也许同样是人在江湖身不由己吧。但是小霞，你妈妈绝不是个坏人。你怎么知道？她原来是个教师，当时一批青年学生游行被捕，你妈妈为他们上下奔走，解救出狱，有的送出国外，有的掩护逃走。那个时候你妈妈20多岁，还怀着你，行动不便，没有任何人给她报酬，常人不为啊。所以我说你妈妈是个好人。君莫笑，古来征战几人回。